夏天到了，最近烟台又是连续的阴雨天，闷热闷热的，一动就是一身的汗。说实话，现在就是有人给我一天1000块钱让我干活啊，我也不伺候。闲来没事儿，看了看小区群里的消息，突然发现有人在卖知了猴，1块钱一个。这么热的天，竟然有人为了1块钱去外面抓知了猴，真是穷疯了。城市不好找树，农村还不好找嘛，一找都是一片一片的。我声明一下啊，我来这儿的确是为了抓知了猴，但绝对不是为了1块钱，而是为了带小伙伴们领略下农村的田园风光，顺便抓个知了猴。路上看到了一个，这个呢是已经蜕变完了，只剩下了一个空壳啊，但是有这个壳呢，已经足以证明这块呢肯定是有这个知了猴的哈。咱们呢抓紧时间去看一看，因为今天呢刚下完雨，通常呢下完雨之后，它们就会频繁的出现了。这片林子知了的叫声真是此起彼伏啊，这都是钱的声音啊！不是哈，这都是大自然的声音啊！所以还没关注 UP 的小伙伴一定要赶紧关注一波 ，UP 带你们领略地道的农村田园风光。今天我们的主题就是寻找知了的叫声，探寻成名前的奥秘。这个知了猴呢，天亮的时候感觉真的是不太好抓哈。小黑在这边已经转了差不多有半个小时左右了。哎，这1块钱整的，这件事要鲜明了，在外面他们点意思，就这个变活儿，打死我都不带干的，咱们也就彪子能干。那么呢，现在马上就要到目的地了，现在是伸手不见五指啊，天乌漆麻黑呀。我们进去看一看，看看树上能不能找到我们想要的知了猴，主要就照一照这个树干。通常呢，知了猴爬的高度呢，应该是没有1米的。哇！小伙伴们现在还能看见我吗？我把手电筒关一下。哈哈，你们是不是看不见我了？现在这个亮度，我很容易就在这个亮度里面隐身了哈。黑色就是我的保护色。哇，这块有一个，看见了吗？不过是个壳，假的。看这个小虫子真的是超级的多，真是受不了。你说它趴哪儿不好，还非要趴在树上。所以说晚上出来抓知了猴的时间呢，真的是什么小动物都能碰到哈。刚才呢在那边碰到了几只大天牛，好家伙好大，这又碰到了一只小青蛙在树上挂着，你看看你看看，哎呀。所以说胆子小的咱们还是不要出来，晚上的这个昆虫确实比较多哈。啊，终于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咱们找到了一个，这个还得继续的往上爬，咱们呢把它弄下来哈。正常来讲，它的高度不应该爬得这么高的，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个爬得这么高。这个高度还确实挺高的，看见了没有？它爬的高度比小黑的个头都要高，好家伙，足足有差不多2米高的距离哈。看来小伙伴们如果找的时间呢，1米还真不太行，这个距离还得再往上探一探。好。这个呢就是活蹦乱跳了哈。今天好歹没有辜负小黑出来这么一趟。这个东西呢现在还是挺值钱的哈，很多人还烤着吃，油炸吃，据说蛋白质的含量呢非常的高。小伙伴们听一下，这真是听取蛙声一片呢。那小黑和老妈呢在这边找了差不多半个小时哈，只找到了那一个，现在真的是非常的少哈。小黑记得我小时候的时间还是非常多的，特别多，而且家里面呢养了一只猫，还特别能抓这个东西。现在呢，怪不得猫不抓了哈，因为人都找不到了，非常非常的少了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导致的。咱们呢也不在这边逗留太长的时间哈，天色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黑哈，伸手不见五指。那咱们呢收拾收拾就打道回府。好在呢这次没有空军哈，拒绝空军，从我做起。看一下小黑的战绩。喂。啊，活蹦乱跳的，哎，真有那个味儿呢。小团子同学，你喜欢吗？哎呀，团子，你要干什么？气死我们小班同学了。这只知了猴呢已经被小黑塞到了洞里面，我们模仿一下它出土的整个过程，让我们小猫咪来看一下。功夫不负有心喵，我们的小芝麻同学给掏了出来，
勾在了爪子上。芝麻同学，你怎么这么睿智呢？没看出来呀，你原来如此的睿智。好，给它放回去吧，放归大自然吧。哎。